欢迎收看跟03年的有跑火车的一天。早上好啊！这车莲藕货主跟我们说不要赶时间，前面还有一个6米8还没有空车，终于能有时间好好睡觉了。昨晚我们早早就进了服务区，早上定了6点的闹钟，结果睡到了7点。我也早早就起来了，一直躺在床上玩手机。好了，起来收拾收拾，差不多要进服务区了。这不是个位置吗？我找不到很好的原因去阻挡这一切的经历。每天趁着休息疲劳的时间就把卫生给收拾了，拿气枪吹一吹。我相信这爱情的定义。中午了，先做个饭，今天做个土豆吧。刚准备煮饭，水都没了，小伟去买几桶水。也许飘来好消息。上午10点休息疲劳，就把米饭给煮好，在车上把菜给备一备，到了中午就能直接进服务区吃饭了。像我们一直长期跑绿通的话，这样比较省时间，吃完饭直接把锅洗好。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，我怀疑这际遇只是个恶作剧。你给我买的？这是我的吗？不知道，上一个人送的。嘿嘿。晚上进了仙桃服务区休息疲劳，我们是第一次进这个服务区休息。小伟下来吃个晚饭，打电话跟我说旁边有个司机之家，让我拿着洗漱包去洗漱一下。顺便进加油站把尿素给补满。大概加多少？50。对，我意思是咱什么时候到？我提前问一下您，我好安排时间看怎么跑，对不对？那我反正就是明天晚上到了就得了呗。又过去了，给他按一下。这个大哥开车真吓人呀，大概是瞌睡了，路过给他按了好几声喇叭，给他醒醒神。大家晚上瞌睡了一定要进服务区睡觉。小伟有好几次熬夜，都差点撞上护栏。1点多了，开到了最后一个服务区，货主让我们等通知再下高速。看着这个服务区还挺大的，以为会有很多停车位，结果都停得满满当当。往前走了好一会儿，好不容易找到一个位置，今晚就睡在这吧。早上7点，货主给我们打了电话，让我们下高速，从这里到目的地还有30来公里。前面又一个大哥，一路火光带闪电的，给他打闪光按喇叭，一路飞快，追都追不上。莲藕。下了高速验一下绿通，天也蒙蒙亮了。挺香的，这跟甘蔗一样。最怕走这种道了，小车在路边随便停，拐个弯都没地方倒车。从这条路进来的，到这里太堵了。9点我们才靠台，刚洗完一个6米8出去，开始洗莲藕了。今天一天估计洗不完。脏的洗一洗吧。又该洗。到了第一间是先问厕所，我不上。这个莲藕都好大呀。我找不到很好的原因去阻挡这一切的到超市了，车上什么吃的都不剩了。上一次一个大哥也是拉到这里，说前面有个超市，我们走过去找一找。终于找到一家了，必须干完米线。哎，又没开门。妈呀，这一街全是关门的，有一家那挺小的，要那个了。这个泡面这么小，去了一趟小卖部，我伪总有钱，消费300。每一次装的这个里面都容易坏，
装在这个里面好一点。你中午吃几个？3、4个吧。你不说？我是说我自己吃30个。行，洗完了我晚上出去行不行？那村里边白天车太多了，不好拐哦。大姐过来问我们要不要洗车，卸完货就把车洗了吧，不然都找不到哪里可以洗。中午了，空了差不多半车了，挺快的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拜拜。Hello， 老铁们，早上好呀！1年365天，天天忙得像陀螺。16、17岁进入社会，好的没学，坏的全会。父母为咱流尽了眼泪，亲朋好友也是冷眼相对。我们在恩施服务区停下来拿上菜，然后给淋水器加点水。现在已经是9点的49分了，一会儿呢再开2个小时，这样到前面的服务区就可以吃饭了。早上加水的车子是真的多呀，我们在那边停了20分钟，看到这边有位置，赶紧就把车子开过来加水。每天最头疼的事情就是不知道要吃什么，这个菜呀都要坏掉了。炒个那西红柿炒鸡蛋吗？你想吃西红柿炒鸡蛋啊？还好是龙哥今天点菜了，不然真的是可把我难坏喽。准备好中午要吃的饭菜，还是老规矩，继续出发。一会儿呢，饭做好了再停下来吃午饭。哎呦我的妈！饭的时间了，我们停在高家宴的服务区，就今天中午就在这里吃饭了。本来午饭打算炒个西红柿的，还剩了一点排骨，结果好了，一看剩了那么多排骨，那块骨头。这个鬼天气太热了，我还穿了2双袜子，热死我了！去你的！把肚子搞大了以后，就到了我最讨厌的刷碗环节了。这2天这个天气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1秒入夏呀。吃完饭要赶紧出发了，今天晚上要赶在大龙山服务区休息，确保明天呢能把货卸掉。龙哥又说争取到韩亭服务区休息，我的天哪，那还得有1000公里呢！啥也不说了，向前冲吧！司机朋友，您即将超时驾驶，请停车休息20分钟。你看这个破男人都穿短袖了，还好我给你发了2件短袖，要不然今天可就吃亏喽。停车休息一会儿，车上也没水果了，又还剩下来3个芒果，拿着一会儿路上吃。再过来上个洗手间，20分钟一转眼就过去了，时间紧，任务重。我们在路上竟然看到了这种又多的车子，估计都是要出口的吧。数数看，有1辆、2辆、3辆、4辆、5辆、6辆、7辆、8辆。服务区的时候还看到2个，我估计是10台批发吧。要整那么洋气的包装，谁能想到呢？就2片，这还不够我塞牙的呢。2片，兄弟们，没错，就是2片。这哪是猪肉脯呀？我看是贵的离谱吧？这是小猪佩奇的肉做的吗？一天的喧嚣渐渐褪去，留下了宁静的黄昏。莫道桑榆晚，微霞尚满天，夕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。晚餐我们就在白帽服务区随便吃点，顺便洗漱好了就继续出发了。今天我们从早上6点开到夜里12点，开了1245公里，从重庆到湖北再到安徽，其中湖北省的东西跨度在800公里，占今天总路程的2/3。今天晚上12点我们就在安徽的南陵服务区睡下了，下期视频咱们接着唠。哦喽，我也终于理解公鸡了，是我早起也想尖叫呀。人穷衣服破，说啥都是错。闹钟一响，你我皆是牛马，一日未脱贫，搬砖不能停啊。早上好，我是玉子，这台绿尾巴就是我移动的小家，目前坐标是在江西的广昌服务区。昨晚实在是太懒了，不想下车，那我就给大树爷爷浇灌一下营养吧。哎呦呦！别笑！停！哇啊！一个脚印。昨晚的库存清理完了，今天的库存还得清理一下呢。准备刷个牙去。我现在是拉了2票货，从江西抚州回广东的。虽然我车牌是江西牌，车是本地车，但人不是本地人。都说条条大路通罗马，可是我怎么感觉条条大路通牛马呀？
没想到我也是可以超诚信物流的人了。这100米大刀是不是拐不过弯去了？眼看着离我大广东越来越近了，我终于可以回家了。有的人千方百计要离开自己的家，有的人想回去，有的人却连落脚的地方也没有。万般皆是命，半点不由人呢。哇，这是个新的服务区吗？一个人都没有，什么都没开，这锁着门的。哇，这还有私立之家呢。哇，这么多洗衣机，洗澡的锅炉。哇，这电饭锅呢？怪不得之前我说我们好像没见过这个服务区，应该是新建的。粤赣联动。那我中午就在这私立之家煮我新买的螺蛳粉。上次你们说我在车里煮螺蛳粉有味儿，那今天就拿下来煮。煮螺蛳粉唯一有点麻烦就是要分2个锅煮，一个煮粉，一个煮汤。哎呀，现在还有最后200多公里，就直接一口气干到了。这江西我现在是怕了呀。虽说有的地方禁行，货车导航会带着我们绕一大圈，有时候为了节省时间，宁愿直接闯进去，大不了1分100。本来是想着搏一搏单车比摩托，点知一搏就得翻个号。这惠州有一个横例，东莞也有个横例，现在咱们就来到卸货地了。这里还有一些样品，后面卸了一半，他们又让我开边门。那么长的时候你不开边门，那都搞死人的。就不是，我是说那个，不是有2个铁链嘛，那个货又挡住了，又开不了那个门。对啊，直接搬一下很快的，铁链要拆掉才能开门。最后就说把下面的栏板打下来就好了，我实在是不想开边门。哎，剩下的那个柜子，拿这个绑带绑一下，给它这样绑一下。哎呀，这样应该不会倒吧？这个是我第2票货的卸货地，刚看了一下，全红的，又是禁行，不行，就我真的怕了。这是在河南、江西，一下子连着给我奖励了5条禁行，哎呀，我真的要哭了，兄弟们。哎，要不这样子吧，我打算照顾一下咱们面包车兄弟的生意。我先开到东莞长平，开到限行区域的附近，然后再叫个面包车，把货过到他车上，让他送进去就好了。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哎呀，现在拉拉兄弟来了。老板你好，这货要拉去东莞南城吗？对。哎呀，一直啊，真的假的？你认识我吗？我不认识，但是好像在抖音上面刷到过。哦，是吗？對。今日落嚟產，聽日做老闆嘅意思。啊，老鄉喎，你有識講白話㗎？係啊。有。呢個啊？係啊。放到啊呢個啊？我放得到，因為呢個係2個㗎，佢分開㗎。這是我配的貨，就剩這一點，我限行啊，入唔到東莞市區。你這個應該是可以放得下的，橫着放嘛。鏡就咁就豎住放，之後呢2個櫃咧就咁樣打豎放喺呢度就得啦。哇靠！刚刚这个柜子倒下来了，赶紧把这2个镜子都压下来了，赶紧检查一下有没有破，有没有碎。有冇事啊？冇事。哦，还好啊！我的天呐，这个吓死我了！还好这质量够硬啊。这货看起来不重，实际一点也不轻。妈呀！经过9牛2虎之力，终于把它装进去了。那就辛苦这位兄弟了，我也直接回家了。